我从大概6月30号左右开始做这个手术，到现在大概有3个半月的时间。因为手术前呢，就是睡觉的时候就有时候会有呼吸中止的问题，再来就是有同事在跟我反映说，我有时候午休的时候打鼾声就蛮大的，然后而且人容易疲倦，那所以就是因为这样就想说好，那我就来做一下这个手术。刚刚也有在网络上看到有这种波士顿诊所的一些介绍。有很明显的改善，譬如说，像我的工作呢，每天早上都要6点多就要起床，然后呢，以前呢，以往工作大概1-2个小时就会觉得想睡觉或欲睡那种感觉，但是呢，做完这个打鼾止鼾手术之后呢，大概到中午都还不用太休息，而且精神都还不错。我还特地录音所以就是说以前的声音就是很明显，那现在呢大概就是那种呼吸的呼气声，所以有很明显的差别。会我们乐意分享，然后跟他推荐波士顿诊所的陈医师，他所做的止鼾手术，我觉得蛮不错的。